Hong Kong Vinh from Vietnam. 场上现在进行的是女子70公斤级比赛。Let's go to 70 kilograms for women. 好，观众朋友，这里是三京制药第四届世界杯武术散打比赛。您现在看到的是女子70公斤级的一场半决赛，红方选手是中国的孙慧，黑方选手是来自埃及的哈亚特。这是两个人第一回合的比赛。对。那么一开场，红方运动员一个鞭腿进攻对方，我们，哎，防守很好。哎，打完鞭腿你抱摔我，哎，我很稳稳的，我还要再进攻，进攻不得分。哎，刚我们看一下，刚才埃及的教练也是我们中国的陆建明。所以很多外国队的教练是我们中国外教。所以说，随着这些年我们所一些优秀的散打运动员、教练员走出国门，带动了很多国家这个武术散打运动的发展。对啊，这几年这个埃及的武术散打运动啊，也是有了稳步的提高。埃及的散打水平还是很高的。对，哎，尤其一些大级别的比赛项目。对。对，那么男子他也是跟伊朗一样，也是目前这几年刚刚起步，啊，女子是刚刚起步，但男子水平还是相当比较高一点。那么我们看，哎，一高鞭腿劈中头部了，又再次将对方摔倒，这样就可以得到4分。啊，这个孙慧啊，跟刚才我们看到的秦丽子技术打法有很大的区别。哎呦，一个高推，一个踹腿，踹中对方头部，再次一个鞭腿。那么孙慧跟秦丽子的最大区别呢，是孙慧这名运动员技术很全面。嗯。每个腿法都很重啊，很准。再一个，孙慧打起来比较稳啊，比较稳。那么技术比较清晰，哎，一个摔法。看，我们在他的技术打法上，我们经常能看到他的拳、腿、摔啊，每个技术都非常清楚啊。而且今天孙对方啊，每一腿，不管是鞭腿啊、踹腿啊，再次击中对方头部啊。那么黑方运动员要注意保护了。很危险啊，很危险。孙慧这名运动员是一名来自江苏籍的选手。对，哎，他的身高非常高，有1.78米。哎，身高臂长，腿法凌厉，这是他最大的特点。看，他再次劈腿，哎，这次黑方防住了。看，黑方运动员使用摔法，自己先倒地了。这反映点双方的实力还是差距比较大的。这个先后倒地啊，要看谁的这个先失掉重心。对，就是两脚以外任何身体任何一个部位先支撑了台面，啊，就叫倒地了。看来黑方运动员的防守能力啊比较强，所以孙慧比较大胆，不管是踹腿、鞭腿，大胆的举高腿。那么，如果黑方运动员不加强自己的防守的话，我看这个对对方的。教练员呢，又更换了一个中国教练员，现在是张根廷、陈养正啊，正在给孙慧进行指导。孙慧很轻松啊，在局间当中也没有坐下来休息，很放松的状态啊，从心理上很放松。那么对于黑方运动员来说，最关键的是这一场，不是如何去获胜，我觉得最关键要先把自己保护好，再去得分，防守啊，再去得分。不能放松啊！尽管已经有一局在握了，不能放松。哎，哎，两次机会还没有得分。这个安吉的这名选手，他的防摔能力还是比较强的。对，防摔能力还是比较好。哎，那么第一局孙慧去得分，绝大多数都是腿法的。腿法。哎，安吉这名选手啊，也是2007年第9届世界武术锦标赛银牌得主。哎。
那么实际上当时他也是输给了孙慧，对，实际上是一个一场冠亚军之争，但是冠亚军双方的实力稍微差的比差距有一定差距、啊、有一定差距啊、嗯。那么从开局到现在，孙慧目前还在对方跟对方处在一个僵持的状态。我们孙慧一位再捕捉一个战机，抓好一次机会，可能给对方一个更凌厉的打击。那比赛已经过了将近一半的时间。那么到目前为止啊，世界杯散打比赛呢已经成功的举办了四届。对。第一届散打比赛是2002年在我国的上海，对，每两年举办一届。2007年的11月11号，第九届国际五联代表大会呢全票通过了黑龙江的申请，决定在2008年第四届世界杯武术散打比赛在我们黑龙江的哈尔滨举行，由黑龙江电视台和黑龙江省体育局来联合承办。那么看孙慧的方法当中，基本上都是高腿击中对方头部的，啊，杀伤性更强一些。黑方选手这个护头掉了啊，护头掉了。那么从第二局来看，那么孙慧呢，打的比第一局要相对保守一些，保守一些，但是分数还是一直在领先的啊。我想比赛还剩余的时间当中，可能教练在提示他，你要加强一些进攻。比赛重新开始了，我们看在最后剩余的时间当中，孙慧依然是用踹腿高踹腿进攻对方。孙慧尽量不要去跟他抱缠，因为在摔法上，这个埃及选手的抗摔能力还是比较强的，又一次踹腿击中对方头部。那么埃及的运动员出现一个比较大的问题是经常在防这个踹腿防不住，这也恰恰反映一点我们中国运动员的技术特长啊，踹腿是我们中国武术最主要的防守啊，所以孙慧长得非常的非常的好。下一场还要跟另外一个运动员去相碰，那么另积分来获得冠军。